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琉璃。大家玩音效的时候有没有发现，音效里面每个房子的冰箱都是打不开的，而且一点用处都没有，就像个摆件一样。好的，那么本期视频琉璃在教你们如何让音效里面的冰箱变得有用起来。我们就拿女主家这个冰箱做实验吧。大家看，我现在靠近这个冰箱，它是没有任何用处的，就是像硬邦邦的一个冰块一样。然后呢，这时候我们打开我们的菜单，然后找到便利店。玩音效的人基本都来过这里吧，那我就不多介绍啦。我们进去店之后，直接找到这个老板娘，就是这个粉色衣服的这位，然后拼命的跟她讨好关系。聊到关系是熟人，就差不多可以停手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把这个老板娘抱起来，带回我们家去。如果你不喜欢买这种日常的东西的话，你可以不用带老板娘，带樱花公司里的大叔或者港口卖子弹的商人也是可以的。这种东西看你喜好吧。然后我们找到冰箱，把它贴近冰箱，然后再把它放下来。哎，等等，好像搞错了。这样靠近还是会显示你好呀。哎，不对。2000 years later。现在呢，我们找到这个小姐姐，点她的角色编辑，然后呢往下面滑，找到这个不可见角色，我们把它点一下，她现在就看不见啦。然后呢，我们靠近这个冰箱，它还是会给你显示购买链接的。可能是琉璃放的远了一点，你必须要非常靠近才有购买链接。你们试的时候最好可以注意一下。好的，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啦，我是琉璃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，拜拜。这边好，贴近，这里好放，哎，可以，哎，哦，好，拍个封面，拍，哎，出来，好拍，哎，嘿，好拍个啊，哎，转过来，哎，图标出来啊，好，哎，这里这。是我放的太远了吗？是，看一下，放的不远吧？还好啊，弄不上去吗？哇，弄不上去，拍不到。我天哪！算了，后期再 P 上去吧。打你一下。溜了。